我正在看您的一些研究文章 ，FinTech 技术驱动的金融创新，不只是作用在宏观经济上，也可能会给我们每个人的生活带来深刻变革。我感觉这个领域很有亲近感，因为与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没错，这也是我最初选择研究方向的初衷。过去的时代，资本和金融似乎都是高不可攀的资源，但是眼下研究他们的意义是观测他们能在多大程度上改造我们的生活。 如果有机会，我真想回母校好好听几堂玉教授的课。哦，你是财大毕业的？是的，现在就职于财经界，是名记者。嗯，玉教授，我能加您个微信吗？石总，当然。我扫你。好，那位就是财经界的郑书意记者。好了，郑书意，那我备注一下郑记者。嗯。